哦，今天带你们来的就是这个巴萨，就是在我们沙登，就沙登啊，就是因为我觉得要最有烟火气的地方就是去菜市场。那平常我可能就是没有去巴萨买菜，但是我去巴萨呢，就是去买吃，因为好吃的都会藏在巴萨里面，所以我通常大概就是9点、10点就过来，可能就是外带一点早餐。那我通常会买什么？我就是买糕点。或者就是直接在这边的，就是所谓的 kopi tiam 直接用餐。那糕点就是我最爱吃的客家糕点，像是春亚板，就是那个糯米糍等等之类的。然后这边人的特色是什么？就是可能你听到他讲客家话，但他其实不是客家人。像这位叔叔，哎，你是客家人嘛？咩？我广东人。广东人，他是广东人。但是牙给客家话比牙给好，怎么你会讲客家话？我知道客家妹的口水。对，翻译他说他吃到客家妹的口水，就是换句话说就是他娶了一个客家老婆。这个客家话是乜嘢啊？是乜嘢？这里叫夹饼。它很有趣，是因为客家叫夹饼，乾隆包哎。我也是人叫。乾隆包，如果福建话乜嘢？满江龟。福建话又乜江龟？还有东话就大高米。所以就是不同籍贯的人，他会有不同的叫法。但我们客家人，其实我也不是叫夹饼啦，我就叫大高米。广东话就是叫花生糕咯。是咯，全部掺起来，我们就是有一些特定的，我们不会真的用客家话去讲啊。那我就讲大高米啦，因为吉隆坡地区比较多广东人。你不要捏上好吃，他就是很热情，就是叫我一定要趁热吃，因为热才会好吃。你สั่งนะไอ้จะอุ่นคนแม่是的阿华姨啥干刀啊，这就是叉烧云吞面。那我们马来西亚的早餐呢，跟台湾早餐有什么不一样？因为我在台湾念过书嘛，就是豆浆啊、蛋饼啊，或者三明治。我们这边就是正餐，所以我刚去台湾的时候不习惯，我们会吃的非常 heavy， 甚至我们早上可以吃咖喱啊，就是椰浆饭啊，就这一些，那很好吃，有点类似台湾的干面，其实我的家乡不是在沙登，我的家乡其实是在森美兰州的一个客家村，叫夸拉卡拉旺。但是为什么沙登对我来说是第2个 hometown？ 因为我觉得有个很深的连结，这里就是客家村，然后我是客家人，所以我在这里呢，我就会听到很多的叔叔阿姨，就是全部都会讲客家话，就感觉好像是第2个家。那对我的意义很大，是因为他就是有听到有人讲客家话，听到母语，就是好像回到家一样。那我觉得台湾朋友如果来马来西亚观光的话，不一定要去一些观光景点，我觉得可以来逛菜市场，因为每个菜市场都是马来西亚人的民间烟火气，